你洗衣服的时候是不是只会用这两个程序？一个是快洗，一个是混合洗。我估计咱们大多数人家都会认为快洗就是转速快、效率高。其实快洗它就是时间短。用这个功能的时候，咱们要注意，洗衣液一定不要多放，放平时的1/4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个程序它只漂洗一次，你要是放多了，洗衣液它是漂洗不干净的。它只适合洗夏天的衣服或者不太脏的衣服。第二个是混合洗这个功能，像咱们平时呢，你不管是啥衣服，一堆的全部扔进去。这个功能它并不适合所有的面料，比如说真丝、羊绒这些比较娇贵的面料，你可千万不敢用，很容易就给你洗坏了。它适合棉麻、化纤这些比较耐造的面料。说到这儿，我再说说这个功能筒字节，它是洗衣机里面非常实用且必备的一个功能。不论你是上翻盖的涡轮洗衣机，还是这种侧开门的滚筒洗衣机，这个功能呀基本上都有，只是叫法不一样，有的叫筒字节，有的叫筒清洁，反正都是让你自行清理内筒的一个非常实用的功能。可惜咱们很多人呀，他根本不会用，洗衣机买回去都没有用过这个功能。它呀是专门用来清洗洗衣机内筒的一个非常实用的功能。洗衣机用久了，这内筒里边它很容易藏污纳垢。咱们洗完白色的衣服上面全是黑黑的，那就是内筒太脏导致的。一般这种情况呀，很多人咱们都是请家政师傅来到咱们家，花上个大几百，让人家把洗衣机拆开清洗。这种方法不仅浪费钱，还会大大影响咱们洗衣机的使用寿命。不管是再好的师傅，他把洗衣机拆开以后，他的组装工艺是远远达不到厂家出厂前的装配工艺的。所以说大家不要频繁的去拆卸家里的洗衣机，这种做法我非常的不建议，很容易就把你的洗衣机给洗坏了。其实咱们在家里边用这个筒字节这个功能，就能把洗衣机清洗得干干净净。筒字节这个功能，您每隔半个月或者1个月用一次，你就往里边加这种专业清洗洗衣机的除菌液，按照用量倒进去之后关上门，然后启动洗衣机上面这个筒字节这个程序。启动以后，里面这个除菌液它会发泡，大量的发泡渗透到这个各种的孔洞里面、缝隙里面，把那些深层次的脏东西都给你泡发出来。洗完以后，你要把下面这个排污口打开，清洗干净。每隔一段时间你就运行一次，你的洗衣机就不会脏了。我呢是做了10几年的家电清洗了，我们内行人员呀都是这么洗的，你就听我的，就这么做。家里边的洗衣机里里外外都是干干净净的。有需要这款专业洗衣机除菌液，不知道去哪里买，出去买又嫌麻烦的，可以点开我的头像，进入我的橱窗，里面就有我给大家推荐的这款洗衣机除菌液，便宜又好用。